这大海的风景就算再美，也比不过京城。八方争凑，万国咸通，那才是真正的美景。我来京城是想挣一个出身，找一片立足地。我初来宝地，投石问路，想看看这上天为我安排了哪般的行程。我只会画我心中所想，如果为了赚钱去画那些东西，那是没志气的画。能看透这世间的是智者，能看清自己的是哲人。男人不能开万事功，名扬天下，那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当然，要喝就喝最好的酒。你说京城藏污纳垢，可在我看来，那是一道墙，是京城铁一般的规矩，是弱肉相食的规则。我要留在京城，我想夺取功名。黑暗当中的鲜花，不如一条火龙。漂亮人，也想有出人头地的一天。只有牛羊才会成群，猛虎向来独行。你是牛羊，但我不是。等我登上江湖之巅的时候，这堵墙我来替你打破。如果你需要保护，我白首会护你一辈子。可在我看来，平静是痛苦的，渔樵耕读不如一名不是，何必浑浑噩过日子。名利是我心头好，带一箱黄金，一袭堂主之位，可比不上我当街拦下六分半堂的马车。或者就非得死了。总有一天，我白愁飞要制定着江湖的规则。